首先取出显微镜，这是使用说明书。将显微镜主机从此处拿起，拿出液晶显示屏，从中间取出。然后将液晶显示屏卡在这个位置拧紧，将液晶屏的电源和视频线插入仪器背面，取出稳压电源，将稳压电源插入仪器的插孔，另外一头插入插座，取出香柏油，显示屏、液晶显示屏、数码头、光源指示灯。显微镜左右两边为显微镜的粗微调，这是粗调首轮、微调首轮。双层平台，这是前后左右移动的前后移动首轮，这是左右移动首轮。显微镜的这个电源指示灯第一个开关，液晶屏的第一个开关，这有 IV 状态，表示可以正常工作。按第二个可以切换的 VGA 就无信号，我们要切换到 IV 状态才可以正常工作。第三个按钮为颜色调节按钮，出厂时已经设置好。移动此处可将显示屏可以做左右移动，移动好位置以后要拧紧即可。这是12伏的稳压电源，一般要求12伏1.5安培以上均可。这是香柏油，可以用完了可以用色拉油代替。下面主要讲显微镜的操作部分。首先将香柏油用牙签滴一点放在假臂上面，均匀的抹在假臂上面，将抹油的位置对准光源正下方。左手放松，调显微镜的粗微调，粗调部分使显微镜上下移动，找准焦距。一般调节我们主要分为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先调上下，找到边调边看屏幕，找到有图像位置就可以。然后再调显微镜的平台的前后左右移动部分。找血管，当找到血管以后，反过头再调显微镜的微调部分，使之对准焦距，找到最清晰的状态即可。此时血管可以左右移动，移动时血管可能不在焦距上面，要反复调节显微镜的微调部分，对准焦距，即可找到清晰的图像。
显微镜用完以后，直接拔出电源，取出液晶显示屏。我们这样在装箱子要注意几个问题。第一，将液晶显示屏轻轻地从中取出来，放在原来的位置。将线放在上面，轻轻嵌入进去。将显微镜的粗调调到最低状态，调不动为止。然后抓住中间部位，轻轻放入铝箱当中。将电源收起，电源的线这一头也要朝在上面。香柏油放入。此时显微镜，操作部分就讲解到这里。它是有一个输入支从输出支出来，血管不管从左到右，有一方肯定是进，一个是出，进去的地方我们叫为输入支。输入支，出来的地方我们叫输出支。上面这个地方我们叫盼底，这根血管我们俗称为叫管盼。血管的管，一字旁加个半，就像过去女同志穿的中装衣服上面柳盼，我们叫盼子，就这个意思。管盼，这个就叫一个管盼。上面这个位置我们叫盼底。一个血管就主要以这个几个部分，3个部分组成：输入支、输出支跟盼底。它的比例是什么呢？比例是1:1.3。血管啊，输入支跟输出支啊，进去的地方细一点，比例为1:1.3。输出支稍微大一点，但是用肉眼是看不到的。所以你们以后在观察这个血管的时候啊，你们注意看啊，进去的地方肯定是细的，出来这一方肯定是粗的，有的是相当于比例失调。有的很粗，一眼就看出来了。但是正常人的血管，标准的血管管盼应该是1:1.3，就是输入支跟输出支应该没有什么区别的，稍微略略粗一点点，肉眼是看不出来的。血流的时候呢，应该呢什么是很清晰的，就是一条黑颜色的东西，很光滑。管壁里头呢也没有什么毛糙的感觉，就是很标准的血管，就是很笔直。当然这种血管有很多，我们所看的这个微循环呢，
以看甲壁为第一排的血管，不要看后面，后面的血管很多，慢慢就变后面啊，随着手指往下移啊，就变得很短小了，很短小。我们所看的、所发生的是以第一排的血管为准，第一排，后面不要管，这就是这个正常的血管的管范的形状，就是为笔直的，排列很有序的，输入支跟输出支比例不是很这个很失调的啊，这个都是光滑的一样粗的东西，这叫正常的为这个微循环的这个管范，80根左右。就是一根手指，画个图形啊，指甲，从左到右，这都是血管。正常人应该有多少根呢？应该有70到80根左右，有时候甚至有的人可能还多一点，这个为标准。也就是说，我们在一个视频图像上面看，就监视器上面看，一个屏幕上面看，这是一个屏幕啊，监视是一个屏幕。这个血管，我们最好呢看了大概到7到8根左右为正常。7到8根啊，就相当于人的体温一样的。这个人好不好，血管正常不正常？首先第一个看它的数量。我们现在所讲的是什么？观察呢？以3态观察。这个不管地方派还是这个军队派，这个节点是统一的，叫3态观察这血管。3种状态的观察，我们所讲的第一种状态观察就是数量。现在我们就讲数量。数量是我讲的一个人的这个正常的血管70根到80根左右，从右到右。一个电视机的屏幕出来，标准为7根，就像人体的体温一样的。你这个人身体怎么样，发不发烧？人的正常体温一般都是在37度左右，就为正常。就当于血管7根左右，这个屏幕上面看出来。如果一个人手指头放上去以后一看，哎，就有3、4根，那就第一点，首先这个人就不是很正常，血管的数量就没有达到正常。首先观察就是第一个就是数量，第二个，我们所看的形状，管形。形状就是刚刚我所讲的，就是以一种很笔直的、排列很有序的发夹型的形状为正常的，就像这种样子。如果每根血管像这样，那就属于正常的。不正常的就很多了，交叉麻花状的鱼钩状的，这个鹿角状的等等等等，那都属于什么？管型的异常。如果这个管型里头出现这个7根里头，如果有2根到3根有一点扭曲，那我们还视为正常。因为什么？我们看百分比。如果6根左右按百分比70左右，70%如果都是这种好的，这个人体基本上还算正常。如果超出大部分都一样，那是属于异常。像这个人体的这个微循环分析里头呢，它就分几种，一种呢叫正常，一种呢叫轻度异常，就轻度的，还有一种叫中度异常。我写一下啊，第一种最好的就是正常，第二种就是轻度异常，这呢就是刚刚发生扭曲。轻度异常，然后也分了中度异常，最后一种是重度异常，那就是不是很正常了。这种血管的数量又少，这个管型变异的太厉害了，这种人一般很少但是呢也有，一般都是什么中度异常比较多。中国人的身体健康看我们都通过观察一下子，这个微循环有时候跟人的指纹一样的，100个人的血管都不一样，他们有什么没有什么一个标准的，什么你这个位置这个位置什么不一样的，不可能的所以说呢，就是看的时候呢，我们以百分比的这个方法来看它的大多数。第一个就看它的这个数量，检查它的数量，人坐下来也一看，数量首先过关了，我们再往下看，就看它的形状。第三个你就看它的流速。分的要是看细一点呢，有7种流速。第一种叫线流，这是很好的这个血管，就是看不到里头这个血管里面颗粒的，就是一个黑颜色的东西在这里流，很清晰的，
这是最好的一种。第二种呢叫线粒流，中间里头有可能有点像沙子一样的颗粒感，线粒流。第三种呢叫粒线流，是以粒走为主。前两种属于正常，后面这种就属于不正常了，但属于侵入者了啊。第四种粒流，整个都是颗粒的，看起来像沙子一样啊。第四种是粒流。第五种是粒缓流，就是又是粒流，而且走得很慢。粒缓流走到这边需要有一个停顿，它不走了。像刚刚那个血管啊，不是像这种血管吗？它流速走到这时候判顶啊，它走不过去了，停到那个地方，停顿个几秒钟，或者0.几秒钟，或者甚至有时候几秒钟时间更长一点，然后继续走，这叫做什么粒缓流。这种血管的人多数就是什么呢？像心脏发生不好的人，有前期征兆了，你问他有没有这个什么心脏什么病史，他如果说没有，那就跟他讲，你要注意这个方面，因为从这上面看出来啊，你的心脏有不好的往这个不好的方向中趋势在发展了，啊，这就是粒缓流。第六种呢叫粒摆流，摆动的摆。粒摆流是什么呢？就是走到判顶的时候，血走得很慢的时候啊，它往回走，来回摆动啊，就走到这个地方以后，它过不过去，它又不停，它倒流，倒流以后一点点以后，就像汽车上坡一样，走到个地方以后啊，停下来以后走不过去，倒溜，然后继续下把劲，它又过来了。这种叫粒摆流，这种血管多数就是心脏上面肯定有毛病，像冠心病啊等等病史的人几乎都有这种症状，叫粒摆流。第七种叫停滞，这个解释就是什么？就是生命即将终结的人啊，他流血的这个速度为停滞。这种人一般我们很少看见了啊，实际上来上面给你检查的人都基本上啊都还好啊。书面这么解释，就这7种流速上面7种解释。这个7种解释就要靠你们平常在这个临床的时候观察的时候自己掌握一下啊，什么为线流，什么为线粒流、粒线流、粒流、粒缓流、粒摆流等等。这是平常在实践中的时候大家认的，就找到这个理论以后，参照这个血管，自己再辨认一下啊。除了这个3种观察以后呢，还有一种呢，就是这个血管周边的一种观察。血管周边的观察也很重要。血管周边观察这个也很重要，这能取决于人身体的好多当时情况的一种这个发生，能给它指出来。一个是什么？比如说啊，我们刚刚看的一个圆弧放大的，前面有好多血管，刚才注意了吧？这都看到了是吧？能看到好多血管，这是甲缝对吧？在这个上方啊，有一个白颜色的一个波浪状的一个东西，马上等到你们底下看的时候注意一下，一个像3星状、曲幅状，有人讲像锯齿状，有一个这个东西，这个就是什么东西呢？这就是一种目前为止你身体的一种这个免疫系统的一种观察。免疫系统啊，好不好？锯齿状越尖，说明这个人现在的越好。如果这个人很平坦、很光滑，说明现在这个人的免疫系统是相当差。就是一定要看到有尖峰状、锯齿状的东西，越突出越好。有的人很尖，有的人呢就是很平坦、很平滑。这个东西不是说你有了这个锯齿状一直是锯齿状，不一样的。你今天如果不注意身体，你今天现在很好，晚上你熬夜，加班加夜很辛苦的。你明天看你这个东西可能有变化，血管都有变化，这个微循环每时每刻都在产生变化，它不是说是一概而论的。你今天4个小时做以后，你现在什么身体？4个小时做以后完全能改变，不可能达到你前面的东西，都有可能。如果你要不注意休息的话，都有可能产生变化啊。这我们讲的就是经脉乳头，还有一个第二个就是疲劳汗腺，我们刚刚所看到的。
这个疲劳汗腺我们所讲的就是什么？就是睡眠的质量。看免疫系统的是静脉柔和，这个我们就看的是睡眠的睡眠质量。第三个我们所讲的就是血管周围的出血，渗血。这个渗血啊，它不像人家这个什么血管破裂以后什么出血，不是这么讲的。渗血是什么？就是血管，我们大家都知道，血管有弹性的，啊，就是会收缩的。血管呢，这个人如果这个血质不是很好，身体垃圾很多啊，这个现在这个里头的杂质有微微的很多以后啊，现在不有好多保健品吗？什么人体的第6条法，改善人体血液，清晰啊，什么清除你的这个血里头的脏东西啊、垃圾啊。就是这个血，因为有了这个脏血不好以后，这个血管里的杂质很多以后啊，就像我前面讲的这个流速上面讲的，属于逆流啊或者逆缓流，流得慢了以后，它这个东西杂质多了以后就流得慢，慢了以后怎么办呢？血管就扩张，它要走啊，因为人有血压，血压它要全身运动嘛，它要走啊，走了以后怎么办？它走不动，走不动怎么办？就像交通一样的，这个路堵了以后怎么办？它要往里头扩，车子到处走，把血管就崩开了。这个血管呢是应该有弹性的，就是长时间应该收到回弹收缩的。这个血杂质多了以后，这个血管崩了以后，长时间得不到休息，一直在处于这个扩张状态以后啊，这血管长时间以后啊，它就会变脆变硬。要讲俗称讲的什么血管硬化，好多血管硬化，血管硬化就这个道理。硬化了以后，这个血管处于长时间的紧张状态以后啊，这个血管就很脆，脆了以后就什么呢？如果再碰到血压再高一点，这个时候在心情的激动啊，什么等等很多副作用反应以后，造成血管轻微的破裂。破裂以后，它不是像所讲的什么一下炸掉了、崩掉了，不是这么讲。就血管这上面啊，就是管壁上面啊，就留有很多这个小细微的缺口。缺口以后，慢慢就把这个血就渗出来了。以后大家看到这个血管周围只要有黑斑，就是有隐隐的黑斑啊，这就是什么？这个人的血管啊，就是已经处在一种这个渗透状态了。这个时间长了以后，这个人血管肯定是不是很干净的，血粘度相当高了。红细胞聚集比较厉害，都容易造成这种现象。我们所看到这个血管啊，比较黑、比较深、比较粗啊，主要是什么一个道理啊？就是红细胞，红细胞聚集比较多。就是有的血管应该很淡啊，或者很轻微的，另有的血管突然间很粗，很明显。如果每个人都是这样的话，大家一个注意，就跟他讲啊，你红细胞聚集比较厉害，血不是很干净，比如在饮食上面要控制，是吧？多吃点清淡的，多注意饮食，注意锻炼啊。这就是这个红细胞聚集的比较多，这样的这个血上面、流上的东西。血管周围的观察，我们主要就讲这3种观察啊，静脉向里头就是看免疫系统的，疲劳汗腺、睡眠质量的。渗血的就是看它的这个血质的怎么样，就是杂质比较多的啊。参照呢，主要呢是几种这个参照啊，5到15厘米为正常，这是为正常的，就是长度啊，5到15厘米为左右，甚至可以长一点，5到15厘米。有时候我们上面看什么呢？就是第一排血管看了以后。血管很长很细，都是这么长，几乎都看到这个屏幕底下了。这种血管很长的人，多数为什么？就是血压不稳定。血压不是很稳定，啊，这个我们讲的是相对的啊，讲的是这个大家的共性啊，不是说这个有的人看了以后这种血管，你就是血压不稳定，他有时候血压很好。讲的是大多数人群啊，就通过这么多年来以后，我们观察以后啊，这是一种血管就血压不稳定，这是一种，大家记得一下子啊。第二种，我们讲一下这个现在不是很多有这个3高症嘛啊，这个糖尿病史的什么东西这种症状。糖尿病症状的人，我们这是讲症状啊，糖尿病不能说确诊啊。糖尿病症状是什么呢？血管比较粗，就刚刚讲的，血粘度比较高。管壁很粗，管壁啊很粗，而且管壁啊带有像虫尾性质一样，就是你调这种仪器啊调不清楚，
就像电视中看电视一样的葱一样的，边上有须边一样的，就是管壁很毛糙的，不是很光滑了。血管里头应该是很光滑的，对吧？有的时候人家把这个动物好多这个血管解剖出来看，它的管壁里头都有好多东西，刮了很多东西，脏东西，就是什么好多就说明这血管很毛糙了。周边伴有渗血，就是隐隐约约的这个黑斑。这种渗血，我们所讲的这就是什么？就是有血糖高啊等等糖尿病史的一种症状。你反映的情况不是说想画的这么好啊，这么形状这么好，也可能是扭曲的啊。只要看到这个很粗的这种现象，管壁很毛糙，像一丛影，边上伴有明显的渗血，隐隐约约的这种，这时候你就可以心里有个数了啊。话不要讲死，就是多数有血糖比较高或者糖尿病史的人有这种血管啊，这是一种。我们再讲一种这个血管，就是叫比较疲劳的一种血管。这个血管很短小，杂乱无章，全部是扭曲，不长，很短小，最多只有10毫米左右，啊，排列没有序，很短小。这种血管呢，就是什么？近期这个人很疲劳，相当疲劳。这种人就是什么？就是没有力，没有精神，好睡啊，就是甚至有点怕冷等等。要是冬天的话就怕冷，都是这种症状。我们所讲的就是这种亚健康的体型啊，就是亚健康的身体这种症状，就是这种症状。这种症状就有什么？就是疲劳型的，啊，大家注意记得，啊，这是属于疲劳型的一种血管，很短小。这种血管很常见，我们所讲的现在几种呢，都是比较常见的东西，属于疲劳型。这种你说有什么病呢？没有什么病，啊，这种病呢还有什么呢？就是这个人你看了这种血管以后，你问他，平常是不是很喜欢饮酒？我们也俗称呢，就是按照书上面讲，这种血管啊，也叫乙醇型血管，就是大量注入了这个乙醇，就是喝酒长期饮酒，也可能造成这种血管。这种血管啊，就是因素很多啊，有疲劳啊，有饮酒啊等等，都是这种很短小、很杂乱无章啊，到处扭曲、很短小的血管。以后你们在做这个观察的时候再注意看一下啊。现在我们讲的是3种了，对吧？像扭曲钩状的东西一样的血管。留半个少半个这种血管，大家注意一点啊。这种血管呢，要注意讲的就是什么体虚啊，经常最好呢要气短啊，弄点什么东西给它要调理滋补等等啊，就是这种血管，看起来血管很淡的啊，走起来也没什么力气，这个流速啊很慢的人，这就讲的就是比较体虚的一种状况啊。微血管呢，初步呢看了，只不过呢就这么几种啊，这血管啊。血管是很多是讲不完的，大体呢就是我前面所讲的几种，3代观察，首先是要掌握。第二个呢就是看它的这个周边的观察，就是这个疲劳汗腺啊，跟这个静脉乳峰啊，还有这个底下这个渗血。你看来看去，这个客户啊，只不过是从几个方面给他看，具体再看细点，就像我前面分的一样的啊，这个形状有很多形状了，这就慢慢你们自己通过长时间的领会以后，比如说来了一个人。他关节不好，下肢关节不好，哎，关节人就是什么，也是跟糖尿病差不多，也是什么血管比较粗啊，血粘度比较高，这个但是呢没有这个他那么短，很长，也是很长的。比如说像这个关节不好的人啊，他血管在屏幕里头，他就比它相对要长一点，而且很粗，也是管壁很毛糙，像虫一样的，但它渗血很少。没有什么渗血，这就是什么？就是关节不好的人。你说关节不好的人，你说是关节炎，我们也不好讲，也不能定论啊。有时候痛风啊，有可能造成原因，很多原因造成这种血管的人，就是关节。但你说这个你在这个怎么认定为关节啊什么地方呢？这个时候下面我们就要讲什么？它的区域划分的啊，就像中医的全虚类一样的啊。指南分为10个部分。分为10个区域啊。
我们都知道啊，我们一个人的手指，通常一个人的手指啊，大家看，大概在10毫米左右，甚至要是男同志可能体格大一点的手指可能还粗一点，但基本上都是大概在10毫米左右。我们所看的这个一个格子，也就是一个视频的一个区域，就是视频显示器屏幕上面一个区域，为一个方格。一个手指从左到右看过来，大概在10个区域左右。也就是说，在一个区域里头，我们看有7根为标准的血管的时候，对吧？通过10个方面看过来以后，也是70到80根左右。就是刚刚我前面讲的，就是人体的从左到右，70到80根左右这个管门的数量。第一个区域我们一般定为什么呢？定为头部。头部在这个图像里面看出来是什么区域呢？是什么图形呢？比如说这是个监视器。调了以后啊，是这个圆弧，血管在这里。这是指甲缝，啊，在这个区域里头看，这是指甲缝，是这个区域。顺着慢慢放大就是个圆弧了啊。我们看第一个部分，这为第一个部分，我们来定为就是头部。第二个部分就这块部分了，我们定为颈肩部分。颈肩部。颈肩部在这个图上面看起来什么呢？就略略的这个曲线有点缓解了，缓过来了，大一点了，不像这个角度这么快了啊，缓一点了。这个为第二个部分了，就颈肩部了。第三个我们定为是呼吸道。像这颈肩部，如果微循环不好的人，你可以问他是不是有颈肩什么有时候经常不好啊，长时间上网啊、打麻将啊等等很多东西啊，做时间长了以后，这地方是不是感觉到有酸胀麻等等很多不舒服的感觉？他有啊，就通过这个微循环给他观察，这就是什么？第二个部分就是颈肩部的部分。第三个就是呼吸道，呼吸道这个图形上面看呢，就是慢慢的又缓了一点了，角度啊越来越缓了。这个部分就指甲缝啊，慢慢我们定为就是第三个就是呼吸道。呼吸道的部分，这个部分呢，比如说像这从事这个粉尘工作的人啊，清洁工啊，什么铸造工啊、锻造工啊等等很多东西，跟粉尘打交道的人，几乎这个微循环碰到不好以后，可以跟他问一下，是吧？从事什么工作？因为看这个这块区域的这个血管不是很好。啊，第4跟第5这2个画面，我们定为心脏部分。心脏部分看过来，第4、第5图就是开始角度就缓了，就很平了，就指甲的中间这部分了，啊，到了中部了，就平缓了，这就是第4、第5了，就心脏开始就往上走了，慢慢的，这个缝啊、小缝啊，就这个区域了，就这个指甲缝啊开始往上面走了，这上面就是血管。还是往上走。第7个我们为肝胆脾。肝胆脾这个部分，你说具体是肝还是胆还是脾，这个我们不大清楚。反正就是这块部分的微循环不好，对吧？都问一下，也就是这块有没有什么平常不舒服的地方，对吧？胆囊炎啊，还是什么什么等等很多东西啊，胆息肉啊，很多东西。还是肝硬化啊等等，因为不好的方向啦，感到这一块就跟他多交流问一下。从这个方面来看，第7个就是肝胆脾这个部分。第8，我们讲的就是肾。肝胆脾下来以后啊，就是肾部了。就腰也有东西是，到了这个画面以后啊，有可能这个图像你看不清楚了。一般人前面都是很清楚血管，哎，看到这个第8这个部分是什么啊？血管很淡，很模糊啊，所以说这时候呢，按照中医讲就是讲肾虚了，很多东西啊，所以你以后注意看啊，如果要前面这个很清楚，到了这地方看，这个整个图的血管突然发生了像白的一样白花花的东西，这就是什么？说明什么？这个人就是身体不是很好。要记得在微循环这个画面上面看的时候，如果图像总是看不清楚的时候，首先观察他的这个皮肤，是不是角皮首先很厚，如果皮肤很白也很细腻。如果再出现这种很花白这种图像，就说明这个人的体质就不是很好，体质就不是很好。如果要是这个手指皮肤
很粗，脚皮很厚，看不到，可以叫他用热水泡一泡，然后再出来再看一下。如果那个人看清楚了，那就说明他皮肤问题。如果有的人看死了以后都是很白很花的，这就是说明什么？肾上面就是讲中医讲的肾虚，气不是很好啊。我们看的是第8个部分。第9个呢，什么李同志的妇科病啊上面都能反映出来，这个相当看得很准的。上次我一次到浙江去看一个客户，他叫我给他看一下子。第一个就是心脏，给他看了一个是颈肩，他说颈肩是有毛病；心脏，他说心脏他没有毛病。第3个就是什么，在泌尿系统这块看了一个鹿角状的一个大泡，我说这个妇科好像不大好，具体什么病我不知道，反正这块区域里的微血管不好。他说是子宫肌瘤啊，刚刚才割过刀，这点就看出来了。他说这个心脏不好，我也没在意，那我说可能看的不是很准吧。第2天我再到那个地方去开会，他那天跟我讲，哎呀，我现在心脏有毛病了，什么什么东西？哎呀，你这东西好像这个微循环是能看出来东西出来，他们就认可这个微循环了，什么了？就是我们讲的微循环是吧？是这种前期的一种征兆的东西，不是说马上就能把这东西看成确诊，就一种什么预见性的东西，提前量，就感觉到你东西有不好的方向在发展，提示他这种东西。这看了以后，他最后过了1年跟我讲，他现在心脏就产生有毛病了，就不舒服了啊，很多东西，说明这个微循环看的时候，按照这种理论上面讲的，应该有它的道理啊。所以说我们讲的就是，第9就是泌尿系统，这个部分很好看的，血管变形啊、变异啊、数量少啊等等，这上面都有点毛病啊。第10个呢，我们讲的就是下肢关节了，再有就是管性变异比较多等等啊，这都是什么？属于下肢关节。你说具体是什么下肢什么关节炎啊，还是什么什么，我们这不好讲，反正就是我们所以通过这个微循环所看的东西，只能是提醒他某个部位这个地方有不好的方向在发展，不是很好，啊，不是说什么病啊。我们这个地方讲的就是基本上就是按照这个全虚论啊，就这个部位，因为你在这个每个区里头，你不能说看到什么东西你不好指，对吧？如果你在这个第4、第5方面看的时候，看到这个血管里头有很多像树枝一样的静脉丛。这时候你心里就有数，对吧？因为上次我带他看的时候，心脏上面它有什么呢？就像树根一样的静脉丛，就上面是心脏啊，这上面是血管，底下是什么呢？底下像树根一样的东西，连在一起的，像网状的一个东西，像树根一样的。第4、第5方面都有，有的人整个方面是都有，都有的话，你就可以自己可以肯定的，啊，这个人的心脏肯定是有毛病。从第1个部位开始就感觉到有这种树根的感觉。那就是什么叫静脉丛，这东西比较厉害的啊，而且很容易看。静脉丛就是丛林的丛，叫静脉丛。如果每个画面上面都有这种东西，那他心脏上面肯定不舒服。你问他你心脏有没有毛病，你可以直接问他。如果在第4、第5呢，它还属于轻微的，那就是什么？属于心脏上面。你如果在第6上面看到有东西，那肯定不是这东西了啊。我们想讲的是第4、第5画面，如果有了这种网状的，到时候你们操作时候能看到这个东西就行了。那就是什么心脏有不好，或者心慌啊、心律不齐啊等等，多种原因都是属于这种范围内，就是像这种静脉丛。